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那今天为大家介绍的一个开箱文是那个海蛙的潜水壳，再加上它的这个分水镜的部分。那应该是说潜水壳这东西，主要是说你如果是数位相机啊，那你想要做一些水下摄影的时候，是一个必备的东西啦。对，那其实如果你到网络上一些拍卖网站上，其实你会发现坊间有蛮多潜水壳的选择，那海蛙就是其中一个啦。那我在买之前其实有上网去搜寻，就是大家有没有一些有关于海蛙的资讯啊？但是资讯其实就相对上来比较少，但是用的人用蛮多的。那我就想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那整个订购的过程啊。我订购的东西的话是除了这个是它的分水镜。跟它这个潜水壳的部分。那除了这两个东西之外，我还要买一个，它有一个特色是它有一个那个真空吸引的一个器械，它就是可以测试防水了，它会让整个潜水壳里面是密封的状况，然后呢再用那个抽吸器把空气抽出来，抽成真空的状况来测试它是不是一个真的是防水的状况。那当然了，就是以官方上面的说明它还是会建议你说，你在下水之前，你第一次使用之前，一定要先让它没有装相机的状况下泡水去做测试，以免就是真的是进水就是得不偿失啊。好，那当然的话，这个潜水壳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看潜水壳上面的话，它这边其实有一个 QR code 可以扫啦，这个地方。那其实主要就是官方的开箱文了，就是官方他会告诉你说，你第一次使用这个海蛙的时候，要做哪些事情。那我们就看说，你订购了之后来的话，就会长得像这两箱。那我是直接在官网上做订购了，台湾好像也没有一些就是其他的销路。那它是香港的公司，那订购过来的话，原则上它一定会是要坐飞机，就是没办法坐船了，所以运费会比较贵一点点。我记得是一个将近1000块上下的运费啦。那它的特色也就是，其实我买的除了这个之外，就大概还有它的那个防水胶它会帮你全部都塞在里面。然后我们说的那个真空吸引的那个器械，它也会放在里面。还有一个它的这个那个防尘套、防水套、防刮套，应该是算防刮套吧，就是镜头防刮套，它也会直接就是帮你放在里面。所以你看到就是只有这两项东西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看这个防水壳的部分，打开，那就是不免俗套的，它就是会有告诉你说如何使用的保证书啦，我们就把它放下来。然后里面这个的话呢，就是它的这个防水胶。那我加过一个防水胶的，它本身里面附的防水胶应该是这个它除了防水胶之外呢，也有这个一个视镜布、防水胶，我们就用这个好了。然后跟这个备用的 O 型环，那这个等一下会给大家看一下怎么用。那 O 型环我们就把它收起来。那除此之外的话，它还有就是一些防雾片啦，然后跟这个湿手绳，这个湿手绳，这个应该是比较像背带肩膀的这种东西啊，这个就是靠在手上的，可以打开来看一下。就是套在手背上的，然后这一头的话会就是放在潜水壳上面。那这个就是跟我们一般相机的那个背带比较像一点点，那个背带就是我们一般挂在脖子上。不过相信如果是有在潜水的朋友，你会知道就是大概不能够单只靠这两个东西啦，它会有一些其他的器械。那这个其他器械，我目前没有买，所以如果以后有买的话，再跟大家做介绍了。那这个一样也是备用的O-ring，它就是还蛮多给你备用的东西，这个我就不特别拆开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这个东西是 F14224G 的这个变焦环啦，等一下会给大家看一下怎么样做测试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变焦环的话，它的变焦环的话是有2颗的，看一下，上面就有写这是1224G 镜头的一个变焦环。然后呢，这个是2870的这个变焦环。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可能会用到，就也先把它放旁边。在这边。那
当然就是大家使用的时候，还是建议大家阅读一下说明书啦，薄薄的，而且它有中文，有中文的一个说明书，就是大家可以参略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它就是直接把它塞在里面了，这是要加购的，就是你买相机的话不会有这个东西。哦，这个是它的那个真空吸引的器械。所以如果你没有买，它当然也是有那个阀在了，但是你就是没办法使用它这个功能。就是这家公司就是也是很会赚钱啦。那这器械我们可以等一下再看。哎呀，最后就是到最后潜水壳的部分咯。好，它的潜水壳就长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整个外观结构上的话，应该是说它就是你 A7 啦 ，Sony A7 III 这个潜水壳是 for Sony A7R3 的。那上面它该有的按键都有相对应的，就是按键在外面，开关啊、快门啊这些的，后面也是一样。那其实手持起来感觉是非常重的，是真的是蛮重。这个重量大概是1.4公斤左右，真的是蛮重的。那它的旁边是有它的这个打开的这个开口。那它的设计的话，就是它有一个安全阀，要搬开之后才能够把它打开。那要用一点力气啦，所以原则上来讲还算是安全。好。那打开之后呢，就是它的里面是长得像这个样子。那它其实会跟你说，就是如果你看官方上的影片的话，它会跟你说，它这个整个结构上面有几个地方有 O-ring， 你要先把它拿下来做一些清洁，然后跟上我们的那个润滑油。所以我们这边就是大概快速的做一下这个事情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还是先跟大家讲一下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它的这个真空吸引装置。那我们等一下要再拆一次。那这个装置打开的话呢，它当然也有说明书啦。那还有一个小螺丝起子，然后跟接头。接头是对应它如果是有不同 size 的这个真空吸引的这个小接口的话，它可以做替换。那如何测试负压，就是测试有没有真空呢？它是透过这个接口来使用。那示范给大家看一次，一样就是这个，先把这个头打开。好。头打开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器械，这一头，它上面是有上盖的，上盖要打开不打开都可以。我把它转上去。那再拿起这个头，这个是它抽真空的头。就是这样抽一次。那越抽它阻力会越大，就代表里面就是负压越大了，就越接近真空。可以慢慢抽。那上面有个小按钮，你打开的时候它就会亮红灯，亮红灯就代表说它不是真空的状况。那这个头就是一个塑胶橡胶头啦，就是刚刚好对到之后，把它拿起来，你应该会比较顺手。那我站着弄，抵着。然后就开始做这个抽吸的动作。累了就休息一下，换个手势再继续。再摆下来。这使用上的话，手是需要用一点力气抵住。OK，真正抽到真空了。
这真空真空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就亮绿的，就代表说，里面是真空的状况。那我们先把它的头给盖起来，头给盖起来。那其实它里面现在就是已经是真空的状况了，接近真空，那是属于一个负压的状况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你现在把它打开，我们现在把扣子打开。其实你掰是没办法把它掰开的，因为它是外面大气压力压着。好，那官网上的建议是建议你说，这个没有扣。官网上的建议是建议说你要这样静置15分钟，看一下它会不会有气漏进去啦。那除此之外，这只是一个佐证的一个测试啦。最好的方式还是你要让它真的下水，泡水30分钟以上，真的都没有进水的话，那就能够比较安心说它这个防水壳是有发挥它的效果的。